中坛元帅降魔真经。水赞：先天真水，净洗灵台，阳至一滴洒尘埃，凡应急盆来，涤秽消灾，香灵法解开。归命：荡魔解秽大天尊，荡魔解秽大天尊，荡魔解秽大天尊。香赞：香焚宝鼎，气达先天，微光玄赫皆祥焉，降戒此心前，斩毒灵篇，拥护障雷鞭。归命：香灵说法大天尊，香灵说法大天尊，香灵说法大天尊。净坛赞：清净之水，日月花开，杨柳枝头洒尘埃，一滴净玄坛，除秽除殃，消灾降吉祥。清泉龙变化净尘大天尊，清泉龙变化净尘大天尊，清泉龙变化净尘大天尊。净口神咒：丹珠口神，吐秽除分，蛇神镇轮，通命养神，罗千尺神，却邪未真，猴神虎分，气舍引经，仙神丹元，令我通真，失神断意，道气长存，急急如律令。静心神咒：太上台星，应化无停，驱邪伏魅，保命护身，智慧明净，心神安宁，山魂永固，破无上请，急急如律令。净身神咒：灵宝天尊，安慰身形，弟子魂魄五脏玄冥，青龙白虎仗对纷云，朱雀玄武是为我真，急急如律令。净三业神咒：身中诸内境，上万六千神，动作履行常，前结并后业，任我身自在，常住三宝中，当于结坏时，我身常不灭，诵此真文时，身心口业皆清净，急急如律令。净坛神咒：太上说法时，金钟响玉音，百会长九地，群魔伏寒灵，天花散法雨，法鼓震迷尘，诸天根善哉，金童舞瑶琴，愿请八霞光，照于皈依心，找法大法果，意识与云深，急急如律令。安土地神咒：原始安镇，普告万灵，欲睹贞观，土地指灵，左摄右记，不得忘经，回向正道，内外肃清，各安方位，备守家庭，太上有命，收补邪经，护法神王，保卫诵经，皈依大道，圆吞力真，急急如律令。敬天地神咒：天地自然，晦气分散，洞中玄虚，黄朗太元，八方威神，
使我自然，灵宝福命，普告九天，乾罗大那，洞罡太玄，斩妖伏邪，杀鬼万千，中山神咒，原始玉文，持诵一遍，却并延年，暗行五欲，八海之文，魔王束手，是为我宣，凶秽消散，道气长存，急急如太上老君律令赐。金光神咒，天地玄宗，万气本根，广修一劫，正我神通，三界内外，唯道独尊，顶有金光，复应无身，视之不见，听之不闻，包罗天地，养育群生，受持万变，身有光明，三界侍卫，五帝施迎，万神朝礼，一使雷霆，鬼妖上胆，精怪王行，内有霹雳，雷神隐名，洞会交彻，武器腾腾，金光速现，复护真人，急急如玉皇光降律令赐。祝香神咒，道由心学，心甲相传，香热玉炉，心存地前，真灵下判，仙配灵轩，君臣官告，竟达九天，所祈所愿，贤士如言，煞师祈请咒，扬起碧云大教主，一元无上煞仙翁，先天雷部大尚书，经受铁师传妙旨，手执无名降鬼扇，身披百纳伏魔衣，长江铁罐十加持，普济寒灵皆得度，咒爪书符显有印，代天宣化总无失，云游天下至龙心，铁面将军谈底线，一十二年关过错，百千万种立功勋，原把誓盟朝上帝，普令善戒系皈依，治病回身如反掌，圆光附体产威灵，我今祈请将来临，福愿施恩加拥护。灵官祈请咒，扬起神威霍洛将，都天纠察大灵官，火车三五大雷公，受命三天降鬼祟，手执金鞭巡世界，身披金甲显威灵，绿靴凤带护身行，山木火金耀天地，顷刻三天朝上帝，靴于九地救生民，银牙凤嘴降三千，虎首貔貅兵百万，走火行风前后卫，穿山破石捉妖精，祈请岛屿济世间，附体圆光通事意，治病驱邪如电闪，收温摄毒伏群魔，飞腾云雾偏虚空，号令雷霆轰霹雳，
三界大魔皆拱手，十方外道系归一。我今祈请望来临，大势雷威加拥护，即其请坐，手执金鞭驾火轮，腰缠龙锁怒山惊，黄金诸法连环甲，凤带蓝袍绿护身，何劳妙手徒无相，但要君心合我心，指挥五雷传号令，妖邪鬼魅化为尘。我今祈请望来临，大赐雷威加拥护。中坛元帅降魔真经，相赞：清香浸然，宝压烟熏，真诚一念透昆仑，群魔远避，法界皆春，堂中现出风火轮，光辉赫赫照乾坤，至心归命礼。归命，玉虚真人，驱妖灭怪，中坛元帅，中勇天尊。归命，玉虚真人，驱妖灭怪，中坛元帅，中勇天尊。归命，玉虚真人，驱妖灭怪，中坛元帅，中勇天尊。恭请中坛元帅宝号，至心归命礼，至心归命礼，至心归命礼。星州圣将，灭咒前锋，金光洞里炼金光，玉虚复命降陈堂，左执金圈，右执尖枪，竹踏两轮，约火约风，驱妖灭怪斩魔王，清历1700浩劫而圆道果，破尽38000恶阵，永镇天宫。一蕊莲花化成庄严妙相，十方世界广济救苦慈航，玄功深奥变化无穷，达地升天转眼中，灵敌无惧，威武堂堂，大忠大孝，智勇至刚，安民护国，中坛元帅天尊。安民护国，中坛元帅天尊。安民护国，中坛元帅天尊。降魔神咒曰：天地正气，日月光明，玉虚伏命，号召雷霆，左有六甲，右有六丁，城隍敬主，土地指灵，闻无名号，听无号令，中坛元帅统领天兵，正排八卦，气布五行，金光照耀，驱散妖精，民安国泰，海晏河清，元亨利贞，急急如元始天尊律令。开经偈：诵此经文时，广宣玄妙理，万仙齐下降，群魔皆远避，降魔真经。天尊曰：吾乃前人山上灵珠神，降下凡间救万民，3年6月始出世，神仙气魄异常人，手套降魔镯，腰围浑天绫，异香遍地，天籁吹声，重阳佳节，太子降生，双亲见我喜游经，以我是妖精，
不知无事上界降魔心。七岁能发震天剑，能开乾坤宫。白云山上射妖童，九曲河内斩鱼龙。神通一展压倒水晶宫，聚仙门打鳌光，惊天动地烈烈轰轰。杀身刻骨抱爹娘，大仁大义至孝至忠。翠屏山威灵显赫，陈塘城灵雨昌盛。既为人又为神，莲花藏柳现金身。无师赐我金香风火轮，五湖四海尽知闻。号召雷霆将，指挥六甲军。欲须奉命临黄土，兴周灭纣作先锋。诸昏主保明皇，请吾上天界，立即到天堂。请吾入水府，大海斩蛟龙。请吾下明都，请可见阎王。请吾救汉者，灵雨片十方。请吾救病者，妙药降龙宫。请吾收妖怪，妖怪望风翔。南天猛将威武堂堂，经历1702战，奠定周氏，杀尽108000魔鬼，重返天宫。玉竹之无灵敌无惧，赤胆丹中。领吾镇守南天门上，稽查下界过宫。善则是福，恶则降殃，不偏不倚至朕至公。几节尽世之人，心多不古，往事刚长。奸雕伪诈，不孝不忠。穷奢极侈，暴力昏狂。眼尘冲天劫运，烽火迷空。刀兵相继，灾病频人。火死于炮火，或始于温黄伤矣。天尊曰：天生至人，知生万物，无道不包，无方不圆，使一切尸身软化之类，俱为赤子。临游既欲其生，又欲其死之理哉？凡人离灾欲劫，不应死而死于非命者，非天之欲绝人也，是人之自绝于天也。今幸女主红池，奏请谕旨，此吾降临师徒，着此宝经普渡山岐，扫除妖孽，洗清还愚之不良习俗。阳光女殿重建，顺日耀天，日日再生，甚易索命。海人之魔鬼，不容不杀。须知杀鬼杀魔，不杀不迟也。谨世之人，无事刚常，不顾伦理，违背圣训，道行逆施。亲则祭敬禽兽，众则甚于邪魔，其贻害人群，臣非浅显，故不忠不孝者，无必诛之；不仁不义者，无必斩之。庸夫愚妇，无必启发训谕之；为善积德者，无必赞扬加庇之。远而众生，听吾法言，勿生畏惧，勉励精进。老老幼幼，女女男男，放大光明眼，勿被学虫所迷。具大定静心，勿被荣辱所动。
随遇而足，随境而安，抱朴持素，万事尽观，魂梦可稳，身家可安。一一举持默运三期，群仙群佛共发慈悲，方方禅教，处处竹书，补持劳瘁，跋涉奔驰，交唇苦口，广宣化理，劝人向善，安分守己，或生或熟或道或儒，久留山教，切莫相欺，善有善报，恶有恶至，善恶之报，寸尺拂仪。天罗地网，有意难非，曰严谨记，时来便知，吾愿五湖之内，是海之中，或愚或智，或通或穷，或公或古，或士或农，既同为人，彼此之心不可不同。谋生之外，应学玄功，非道勿近，圣教是从，取范贤赫，脱却罗龙，学灵不昧，心事书中，学仙学佛，先救真空，运起正气，涤净心胸，不贪物欲，不作蠢虫，清修自在，或显或浅，不疲不倦，慎始慎终，夜深静坐，仔细思量，天地之道，一阴一阳，圣人之道，一蛇一龙，知精于一，大道贯通。学佛可以上升天竺，学仙可以直步天堂，龙华会上，同证金刚。无身为将，七岁名扬，商纣残月，惨杀忠良，诸侯竞叛，举戈相向，周武当兴，八百作长，睿智之主，国运宜昌，西岐起义，人部四方，朝野响应，效命沙场，太公为帅，导略深通，精编意志，凛凛威风，运筹帷幄，善算阴阳，大小士卒，个个精忠，争先恐后，四灭虎狼，战无不克，臣不怠工，独夫戍守，悚惧恐慌，残教魔怪，四处猖狂，滥施邪术，造祸造殃，滔天罪孽，自作自当，恶贯充满，触怒上苍，三教圣贤，共犯慈航，将临黄土，扫尽妖风，披毛之类，无处可藏，或走，或死，或伤，或亡，淫乱之族，死于火中，伤社已隔，宇宙重光，万家乐业，天下为公，道不拾遗，夜无贼踪，天开化日，明送甘棠，吾使命已完，不敢贪恋红尘富贵，永立庙堂，回天脚趾，奉祀玉皇，幽居金阙，万缘皆空，虽在上界，黄土之事，念念难忘，愿尔众生，听吾说法，深入经藏，上至天子，下至庶人，齐家治国，守在修身，身之不修，家何以齐？国之不治，国何以贞？治国无不破之家，
无不败之国，欲知其因，一再浪止，一再乱臣。当此烟风遍地，鹤唳频频，奇哉异节，如草如阴，去华旧时，可以保身，遵守圣训，做个完人，忠于家国，孝儿双亲，弟恭兄爱，彼此一心，宜夫宜妇，相敬如宾，结交朋友，处处留神，亲贤人，远小人，能忍能让，不是痴人，摒除小我，大义长生，一贪便宜，即醉迷津。吾不怕山川之虫，只怕魔在人身，潜于血体之内，毛孔之中，视之不见，听之不闻，随时动作，随地害人，驱之不去，杀之可怜，故著此经，劝而众生，心中魔鬼，数至趋近，天下邪怪，减无消身，提此奥理，信受奉行，国家清泰，祸患不生，风调雨顺，永庆生平。完经赞：中坛元帅广大神通，兴周灭纣建奇功，无边果阵助天宫，消灾救劫呵护十方，真经一念万千魔怪尽寻常，家门敌疾人口安康，一年四季降真祥，归命大悲大愿中坛元帅天尊，归命大悲大愿中坛元帅天尊，归命大悲大愿中坛元帅天尊。回向偈：愿以此功德普及于一切，诵经保平安，消灾增福寿。永大愿随大天主。